贸易战难道真的要摊牌了吗？上映动作卓永才公开示警，部分工具机场做四休三是常态，有的甚至已经开始放无薪假，连机械工会也认为制裁冲击很大。那今年上半年是第一季是衰退了一些，但是对于第二季还有下半年，其实都是先蹲后跳，不过去年机械业还是出口达到了274亿美金啊。摊开上映第一季财报，税后纯益6.2亿元，季减28.74%，年减48.97%，EPS 来到2.06元，也是创下近八季的新低点。台湾，我们的出口40%是在大陆哎，出去大陆哎，赚大陆钱，一年赚800亿美金，而且大陆输向美国的前几名都是台商哎。卓永才则表示，美中贸易战影响下，在中国大陆以外地区设第二生产基地已经成为趋势。不过，扩建厂及培训人员至少都要再等一年，因此对设备需求最快第三季才会发酵。中国为世界工厂这件事情啊，会做改变，所以会这些世界工厂会散布到全世界各地去。那这些散布到全世界各地去，其实会产生这个第二个生产基地。那都是台湾这个设备业最好的这个机会，而且这个机会可以持续5年10年。机械业看好短空长多，要靠老龄化智慧制造的刚性需求，加上外销美国市场商机扭转逆势，海化今年要再续涨5到10个百分点。东森财经新闻综合报道。